的耳朵叫醒。西来发誓落叶轻轻哭泣，哆哆哆来咪西，没有人认真在听，那被你遗忘的旋律就是我宿命的真心。如果你不会唱歌也没关系，就让第一道阳光把你的耳朵叫醒。谢谢夸奖，好，下次下车，下次有缘再见吧，叔叔。哎呀，我们到终点，啊？可以啊。马上要坐返程的车，返程汽车回去了，我要返程车票。本来动漫名不太多。谢谢，拜拜。好好看啊！谢谢夸奖，你也很好看啊。可以问合影吗？啊，好。这样。谢谢谢谢谢谢。耶！啊，好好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好好。谢谢谢谢姐姐，嗯，好好好。不是，我又不是明星，他们。好像都不认识我，但是你在给我拍照，这个就有点尴尬。不是，不是，怎么有老人、小孩？哎呀，这妹子那么喜欢我，真的好开心啊！我喜欢女生喜欢我，因为我也很喜欢女生。不是我，没有，我就在火车上实力唱了一波歌，然后就吸引了火车上的一些游客吧。哎呀哎呀，没办法没办法，有点魅力，没办法，人格魅力太强了。